来吧，你是要见二号还是见三号？二号。二号房间，第一个问题，请问您是从事什么职业的？好，请问您是从事什么职业的？他也是搞艺术的哈。咱能不说艺术的？戴冰导演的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请帮我打开二号房间。你看谁来了？答错了。我的天哪！陈导演，陈导，陈导，哎呦，亲爱的陈导啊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这个太可怕了，这个。没想到吧？完全。这是我们今年春节联欢晚会的总导演，总导演，对，你怎么知道呢？我还以为你不认识呢。我当然知道呀，你认识啊？春晚的总导演怎么会不认识？不是，那一出来的时候我还没介绍你就认识了。对啊，他是想不到，但是我们确实没有交际啊，直接的这个。然后我刚刚说的戴冰导演是他的手下。对，你看看，是我的节目导演吗？今天，我这个太意外。戴冰导演具体管王导要请，一般请的都是总导演。那个陈导啊，我就先问一事儿啊。王维念老师老跟我吹，说他曾经在春晚工作过，我都不信。请问一下，是有这事儿吗？有啊，王老，我们一直管他叫王导啊，现在还管他叫王导。虽然他已经做过各种各样的，但是我们最亲切的还是王导。就是，当年在春晚上，我们不只是导演，而且还是舞蹈编导的导演。陈导，您是怎么发现王琦这歌手？因为我们觉着今年独唱那么少，给了这样一个年轻人，一个80后这样一个机会，确实非常艰难。嗯，这个有生意很多，啊，因为春晚的这个现在这个独唱越来越少。是。啊，这个为什么呢？就是他这个现在这个开门办春晚，你每年这个佳作很多啊，所以受欢迎的，大家希望看到的演员很多。那么选择一个新人在中间这个担当这个独唱啊，确实要下很大的决心，而且是黄金时间，又是黄金时间。对。但是呢，这个我们有一个原则，你看我跟他不认识，但是我们是认作品。对。你只要有这个年度啊受欢迎的这个作品，好作品，在春晚上面你就会有一席之地。太好了。啊，所以这个是我们的一个标准。是谁给您提供的这个信息，说有一首歌现在特别火，全国人民都在唱？这个呢，就要说到这个春晚的这个我们这个机制啊。春晚实际上是叫什么呢？就国家项目台长工程，就是举全台之力啊来搞这个春晚。对，所以春晚的这个节目的收集啊是方方面面，比如说这首歌最早提议是我们的直接的领导，就我们春节晚会啊，直接管我们春节晚会的领导，他就给我们说，他就有那么一首歌，这个特别好听，听了特别，就所有的人啊，参加这个春晚的所有的人都在为春晚收集各种信息。对对。也包括我们，你看我这个手机上每天碰这个传过来的视频多了去了。是因为现在开门办春晚，他不见得非要在这个到哪去开一个座谈会啊，或者他的这个信息量的这个传递啊，非常。非常方便，传递信息的系统也多。他一下把一个视频给你，你马上就能看，这是好，这是不好。所以这个海量的这个信息。王琦，那就要问到你了。其实这几次，参加春晚彩排，从第一次通知你的时候，你激动吧？
就最开始给我联系那个宋老宋明老师说，我就说，我说首先是这样的，我第一次来的话，我就说，我说首先我没有抱任何上春晚的希望，嗯，即使现在你给我打电话，我也不抱这个希望，但是我告诉你是我会付出自己的所有去准备这个事儿。那会儿就开始，两个月前12月初的时候，我就开始准备服装，然后咱们春晚听的那个那版音乐是重新编的曲，而且还是找了两批人，咱们央视自己的音乐团队又编了一版，就说明这个晚会咱们所有的工作人员都是全力以赴的，最后的目的只有一个，让这个节目好看。不是你那时候憋着这个秘密，你不难受啊？我其实一点都不难受，就是因为还是那句话，就我没有真正的从那个春晚的舞台走下去以后，我不知道我是不是上了春晚。